大家好，上节课呢咱们学了思考语句中的DDL 还有DML， 那这节课咱们看一下 DQL， 也就是通用的DQL 命令查询数据表中的数据。那查询数据表中数据呢，可以完成简单的单表查询，也可以完成复杂的多表查询和嵌套查询。所以呢 SELECT 语句呢是咱们最主要的去处理数据的一种查询检索，也是思考语句的核心。那在使用思考语句中呢， select 语句中当然它使用频率最高的，当然最高达到 60% 都在使用它，上节课咱们也介绍了。那通过适当的思考语句查询的编写呢，可以让数据库服务器根据用户的需求检索出所需要的一些数据资料，并按照用户指定的格式进行整理并返回。所以呢，思考语句呢可以对数据表或者是视图进行检索。它的语法呢，咱们上一节课咱也看到了，咱们再来简单回顾一下。看，这是它的语法。这语法呢，当然我写的不那么详细了，这都是它的最主要的部分。其中呢，中括号的部分呢，表示是可选的部分。那大括号部分呢，像这个字段，表示这里边必须得从中选择其中的一个。像那个如果有多个的话，中间都是用逗号隔开的。那么后边的表 from 后边的多个表名呢，如可能是联合查询，中间也是使用逗号隔开的，也是这样的。那这个表达式呢，其中呢就是表示一个表名称等等，多个呢用逗号隔开就可以了，其他都是可选部分。那我们来详细来看一下每一部分，先从选择特定的字段来看。我们在使用程序的时候，比如说咱前边 select， 比如说一直我在使用星，就是必须选的部分，就是选出来所有字段星 from 从 products 上那表里边把所有字段都查出来。当然我们在做一个系统的时候呢，全部查出来的字段呢这种情况很少。比如说我们来登录一下后台，你看一下，比如说我们在这里边就拿这个内容管理，假如说这个管理文章，你看这里边我只取出来这个篇文章别人最关心的几部分，比如说标题、作者、添加时间。如果他想看详细的，修改这块就是详细的，你看一下它属于哪个分类的，标题什么，摘要是什么，发布时间作者、来源、关键字、是否推荐、推荐的图片以及文章的内容，这是详细的。这个时候呢，它查一条记录查所有的。如果你用星的话，有两个弊端。第一个弊端就查全部查出来，而且你用，比如说只用名字和价钱，其他都用不到，那你也拿过来了。就像我上初中的时候，我不爱看那课程表。那明明今天就上语文和数学两门课，但是我把所有的书都带着，那是很沉的一种行为，对吧？如果我看了课程表，我就知道今天上语文数学，那我就带这两本书就行了，干嘛还要背那个十多公斤重的书包啊？那少带一点不就可以了吗？所以和这个原理是一样的，你用什么查什么。所以呢，就这是不用星的原因，你在写程序的时候不要有星的出现。第二点，如果你用星的话，它会按表默认这个顺序查出来。如果你按照索引数组那种去处理，一二三四必须按这个顺序。如果我指定字段的话，有一个好处就是什么？指定字段的话，那就是我查按哪个顺序查出来，得到结果就是什么顺序。我处理的时候就按我指定的一个顺序就可以了。所以不用星都是优点，用星的话没有一点优点，但是也有优点，就是方便，但是做程序呢就写那一次，那你何不把它写好一点呢，对吧？这是
不要用星的，我们要用字段列表。当然也可以用表明点，比如说这个表 PRODUCTS 表明点星也是一样的。那字段列表呢，可以加上表明点字段，也可以直接加字段。当然咱们后边已经加一个表的时候很少用表明点，比如说多个字段用逗号隔开，比如说我只要名字和价钱 from 从 PRODUCTS 这个表查出来，你看就只查出这两个字段。这样的话不仅效率提高了，然后读出来呢也清晰，不需要所有字能查出来，当需要的时候才去把所有字能都查出来就可以了。另外还可以按顺序，你看我先重点看价钱，我就价钱可以放在前面，你看一下顺序就按我指定的顺序。当然单表不用使用表名，你可以用表名，比如说 PRODUCTS 点这个，还有 PRODUCTS 点这个，你看表名点，当然这是没有必要的啊，因为是单表通常都不使用表名，但使用字段列表是比较有用的。这就是我们在使用查询宇宙的时候使用的不全部查询栏，按自己指定的字段去查询就行了。另外呢，字段这个名如果你觉得不好的话，我们可以怎么的，可以给它起出来别名啊。怎么起别名，你看一下，比如说价钱可以查到 book PIC，起个别名，加个 as 空格，这样的话不加逗号隔开的话，那么后边的就是前面的别名，比如说名字，书的名字，那就作为别名 book name。 你看我们用到的时候就是书的价钱和书的名字，这是作为别名来使用的，看一下。当然别名也可以不加这个 as 字段，你看一下，也可以把这个去掉，直接加空格就可以了。那前面的是字段名，原字段名，后边是起的别名，你看一下也是可以的，书的价钱，书的名字。所以第一步咱们就是字段要列出要查询的字段，第二个可以为每个字段起个别名。当然别名没有说现在的字段觉得不合理然后起出个别名，别名什么时候用到别名，比如说多表查询的时候，两个表字段冲突就必须起别名。另外呢，有的时候跟系统，比如说你查那个版本的括号，有的时候发生冲突的时候也要用别名，后边咱们涉及到这个别名的时候咱们标记一下，后面会用到，有两个地方用到，一个是关键字冲突的时候，关键字冲突的时候，一个就是多表查询时，这两个时候会用到这个别名，但别名使用的是比较简单的。这是我们，这都是针对一和二这两个。当然不光是字段可以起别名，表也可以起别名，当然也是在什么时候取啊，就是多表查询的时候去起别名，也是在咱们后边会用到，咱们后边再介绍。那咱说了字段列表，看查询宇宙还有这个 ALR 和这个词，这什么意思啊，你看一下，如果用 select 宇宙返回的记录结果中包含重复的值，我们可以使用这个关键字取消重复的数据，重复的数据只返回一个。但是它不是说针对哪一单独的某一个字段去取消重复的，而是针对整个记录去取消重复的。比如说 select 我选择价钱，假如还是这个，你看一下刚才结果咱也看到了，你看这里边什么像44.5644.56有很多重复的，那怎么办呢，我就可以在这条语句前面加整个这个 select 语句后边加上默认是 ALR 所有的，那我现在不用默认的 detect， 那你看一下说
没有起到效果啊。它是让整行不重复。现在你看一下，没有哪个两个行之间是重复的。比如说这个44.56块和这45块重复，但是后边名字还不重复呢，所以它是整条记录上不重复就可以了，并不是单独某一字段，所以它并不是单独某一字段修饰的。比如说这里边我就查一个谁啊，我就把价钱就查一个价钱，你看一下，比如说就查一个价钱，你看这里边你能找到重复的吗？这样就找不到重复的了，因为它是让整个记录不重复的，并不是说它的范围是整个查询的列表，而不是单独的一列。如果同时对两列数据查询的时候，你使用了这个关键字，将返回这两列数据唯一的一个组合。所以呢，不要认为它是每一个字段都可以加的词，它是针对整个记录的。好，我们再来看一下，也就是你在，这是咱们第三点，使用，都把它标记出来，使用 distinct， 使用这个词的时候，它的作用是整个查询列表，整个查询列表取消，取消重复的数据，只返回一个，整个查询列表只返回一个，而不是单独的一列，这点要记住啊，而不是单独的一列。看第四个，在 select 语句中使用表达式的列。什么叫使用表达式？不光是在 select 语句，应该说在 SQL 中都可以使用什么表达式的列，特别是增删改查中 DM 语句。什么意思？可以使用任意的算术运算符号，可以使用比如说条件运算符号，还可以使用逻辑运算符号，就跟我们程序使用的是一样的。比如说算术运算符号1加1加减乘除，或者是4减1加减乘除都可以使用，还可以使用比较的。就比如说不光是SQL语句里边，比如说1加1这样，比如说10乘5 50 select， 比如说是9乘以8加减乘除都可以。这是 MySQL 算术运算符，加减乘除取余啊，这是最长最简单的一种算术符法用法。当然了，这些咱们在程序里边都已经接触过了，所以这里边呢我就不给你多说了，只给你做几个例子就行了。比如说什么时候用，你就比如说咱们在首页里边假如说咱们看一下更新语句吧，我随便点一篇文章，你看一下，现在点击数是6，我刷新一次，点击数是7，我再刷新一次是8是9，那每次更新一次呢，这个数都会变1。那有的新手他会怎么做呢？他会先用一条查询语句，先把这点击数查询出来，这是一条语句了吧，然后用 PHP 乘以加1之后输出到页面，再写一条更新语句，再写一条更新语句，把数据库的这个点击数再更新一次，这是两条语句了。其实我们用一条语句就可以，怎么做？比如说你看 from 从 num 从 product 全查出来，你看一下这里边不有个数量吗？比如说我要数量加1，我要第27条的数量加1， update 更新，更新哪个表啊？ product 更新，设置 num 等于，直接就可以怎么的做运算，num 字段当成变量，这个字段加一再付给 num， 那 while 条件就得是指定哪条记录 ID 等于27的。好，我们再来看一下，你看就变成31了。所以呢就这样的一条语句，
我每次刷新一下执行一次本身这条语句，那么肯定会这个累加一，我执行一次的累加一一次，因为我知道了这篇文章的 ID 是23，那我一刷新这页面就执行了刚才一条语句，它就增加一条，然后再全部取出来就能把这取出来，就不用说先取出来用 PHP 程序加一再放回去，因为 SQL 语句本身就支持这种加减乘除，这是在更新语句上可以这么用。你看查询语句，比如说查询什么，查询价，查询这个名字逗号价钱，我再查一个打折价，用这个价钱，你看我直接乘以 0.8 打八折，然后咱说打折的起个别名空格，你看我空格起个别名打折 PRIC 价钱，从 PRODUCT 产品表里边你看一下名字价钱打折后的，你看我起个别名，如果不起别名的话打折价，你看我不起别名的话乘以 0.8， 你看这就是乘以 0.8 后的，所以你看一商城是打八折打几折，这样的话都是不是说我把打折价再存进去，当然是可以这么做的，都是在取出来的时候就可以通过打几折的运算把统一的每一个价钱都重新设置一下，这都是打八折之后的一个运算。那加减乘除当然不光是用算术运算符了，比较运算符也可以，比如说查询这个 while 条件，可以在 while 条件后边用啊，假如说让 ID 大于4的并且 ID 小于5的打八折查出来，没有小于5的，小于15的吧，你看 ID 大于4小于15的打八折，这块用到了比较运算符和逻辑运算符，所以你看乘号是算术运算符，大于小于这是比较运算符，安德符是逻辑运算符，还可以用位运算符，也就是你前边咱 PHP 学过的算术算符、逻辑运算符、比较运算符等等，还有那么位运算符，我们在买 SQL 这个 SQL 语句里边我们都可以使用，所以加减乘除这个运算咱们就不用多说了。这里边所以呢咱们最重要这里边跟咱们程序里边用到字符不一样的地方咱们会给大家详细的说一下就可以了。这里边呢还有一个问题，刚才都说过了，为什么要起别名，关键字的时候，什么是关键字的时候，你看啊，假设我这么查询看一下我买 SQL 的版本和假设 1.23 乘以10，你看这里边列出买 SQL 的版本和 1.23 乘以10，这个字段名这个有括号，这个字段名有点有星，如果我们把它转成 PHP 程序的话，这有可能是数组的下标，这有可能也是数组的下标，所以呢在返回的字段名列表中呢就包含了像这个点啊星啊括号啊这些特殊字符，如果将这些SQL语句嵌入到 PHP 中使用的话会和 PHP 的运算符号混淆，极易产生错误，因此呢我们遇到这种情况，这个名字不是标准字符串的情况下，有一些特殊符号的情况下，咱们就需要起别名，比如说 select VRSLN， 这个时候咱们必须起别名了，咱说加 as 和加空格是一样的，都可以起别名，比如说我加空格叫 MySQL 版本逗号，比如说 1.23 乘以10，这些都是有特殊字符的地方，那你看这个比如说起个别名，让它起叫表达式，你看就是买四个版本表达式 12.3， 你可以看到，所以这个时候这样的都是一个正常的一个字符，转成 PHP 嵌入到 PHP 程序的时候也不会出错，所以这个时候呢一定要使用这种别名的方式才可以，当然所有在这里边都可以把它起别名了，这是第四个咱们要说的，在这些地方和 while 条件后边都可以使用各种运算符，那咱们就趁热打铁看一下第五部分，就是这个 while ere while 子句，当然这个 while 子句可以在 select select 语句中，也可以在 update 语句中，也可以在
delete 语句中，这三个语句都可以有 where 从句，你知道吗？因为它是可以使用 where 子句，我们去检索条件，实现从数据库表中检索出符合条件的记录。那么这个呢，条件呢，当然可以由一个或多个逻辑运算表达式组成的。那这些呢，表达式呢，是指定的是关于某一条记录或真的假的一个条件，咱们在 where 子句中使用。不光是查询条件用 where 子句，更新查询语句、更新语句、删除语句都需要定位到某一条记录或者某一些记录，都需要 where 子句。但其他的可演部分，像更新语句和删除语句不一定有，但 where 条件都可以使用。有的 slash 怎么使用，别的就可以怎么使用。当然，在 where 语句中，我们可以使用的逻辑运算符，逻辑运算符号，它的目的是什么？就是将这 where 条件多个条件。将多个条件组成组合，应该说使用这个逻辑运算符。那这个条件咱们除了逻辑运算符使用最多的，再就是比较运算符。比较运算符，那看逻辑运算符咱们有什么，在程序中咱们有与或非，与或两个竖线的，还有亦或非叹号。当然我们这里与或非用的最多了，也可以用英文单词 and 表示与， or 表示或， not 表示非，在咱测序语句里边可以用这三个词居多一点，当然这几个都可以用，上下的作用是一样的。那比较运算符呢，这里边比我们程序要多，比如说我们常用的等号，然后不等号，等于不等于，比如说大于等于，然后小于等于，然后这里边等于不是一个符号，不是两个符号，就是一个符号是等于，它不在字段列表属于赋值，在 where 后边就是判断等的作用。当然不等于还可以使用什么大于小于这样的符号，当然这里边我们还有一个特殊的等于这种符号，那咱们都会详细介绍。先把这些条件符都列出来，还有 is 空。那我下边再写的就是数据库里存在的，思考语句中可以写的，而程序中没有的。比如说 is not 空，还有比如说是 between and， 还有像 not between。and， 还有比如说是 like， 再比如说是 not like， 再比如说 in， 也可以有正则表达式的，比如说regexp， 或者是什么 rl， ike 等等比较运算符。那咱们看一下比较运算符在咱们 where 条件里面用的是比较多的，逻辑运算符他们通常串起来使用，也就是在构造搜索条件的时候，不管是更新条件、删除条件还是查询条件，那要注意只能对如果算术运算的话，那咱们只能说对数值类型进行运算，并且呢只能在相同的数据类型的之间进行记录的比较，比如说字符串和数据不能进行比较，除非它们的转换为相同的数据类型。如果使用字符串作为检索条件查询的时候呢，则值必须要用单引号括起来，而对数值类型的数据单引号呢则不是必须的，只是对数值类型单引号不是必须的，它会自动往字符串转，所有这里边都会往字符串转。比如说我想挑一些在这个产品里边，你看啊，选择星from 从，我现在就用星了，为了方便。你看我这全查出来了，但是这个价钱我想过滤一下，这里边这个价钱有贵的有便宜的，有的四五千对不对，我想找到100块钱以下的，那怎么办呢，加个 where 条件，你看一下这个 price
在100块钱以下的，小于100的，你看这些都是小于100的，就按咱们自己指定的条件。那小于100的，我还想要大于50小于100的，这是一个条件算数，那我就可以用多个了。你看，并且价钱大于50的，那么只有一个84块6的，这个 ID 号是7的，是符合这个条件的。这就是逻辑运算符，跟我们构造 if 语句里边的，就是 PHP 乘 if 语句的条件是一样的，或者是跟我们写 while 循环那个括号里边条件是很像的，这样的。所以这里边我也可以用等号，等号你记住，这里边比如说 ID 等于10的，你看 ID 等于10的等号不是用两个符号，你看这就错了，而在程序中用是的用两个等号，这里边和程序中的两个等号不一样，只是写法上不一样，你要看好了。那这个又是干嘛的呢？不等于咱都知道了，你看啊，不等于 ID 不等于10的，那这里边除了10的11 12，你看除了10的这里边都有了，或者不等于用这个也是10和11 12，没有10。像这个条件 and for 我也可以用两个，这个 and for 这也是都是可以的，你看一下，和 ND 的用法是一样的，这些都是别名的关系，上下是别名的关系，这俩是别名的关系，那大于小于等于这些就不用了。那这个咱在不看这个之前，咱们先看一下这个 is 空和 is not 空。咱这里边有插入数据，现在没有插入空的，比如说我再插入一些数据，insert into 插入到这里边，假如说这个表叫做 PRODUCTS 这个表里边，我好像其他字段都是允许空的，就一个咱们是没设那个确认值，其他的都有确认值。比如这里边我只给一个名字 A B C， 你看行 from 从这里边查询出来，你看其他的都有默认值，不给都会有默认值 0.0， 只有这个咱们在创建设计表的时候，在设计表的时候这个字段咱们没指定默认值，所以没指定默认值，没给值的时候它就默认是空。空值我们是不能用等号去处理的，怎么不能用等号？比如说 select 选择星 from 从这个表里边 PRODUCTS 里边 where 条件，你看啊，使用这个 DESN 它等于空的，你看没查出来对吧？所以空的值不能用等号去查，空是一种值，所以它便利条件的时候只有用什么，用 is 空的，你看一下描述是空的。那我查非空的not 空的，非空的都查出来，所以空值咱们处理比较麻烦，就得用 is 空 not 空，所以咱在创建表的时候都尽量去使用非空。那尽量使用非空的好处在哪儿呢？比如说我再把所有记录查出来，像这样都有默认值0或者什么，转成长域的时候也会转成对应的这种数据类型，而空转成程序有可能会转成0，有可能会转成空，就是 PHP 里边的空有可能会转成空字符串，它是不一定的，所以咱不好处理，那咱都使用默认值就好了，这是咱创建表的时候咱们重点提过的。那这里边这个符号是干嘛的？你看啊，这个符号我们可以，它既可以判断比如说它等于 good 的，有字符串我们得用什么，得用双引号，两边得用相同类型的，你看有 good 的，也可以判断它相等，判断空值等于空的，看到了吗？所以它特殊，它比等号多一个功能，多一个什么，是空的话它也能比较，你看和等号作用一样，但可以用于空值比较，
它有一个这个好处，可以用于空值比较。那咱再往下看，看一下 between and 这个条件。其实咱没有 between and 咱也能做出来，比如说查询所有的，我现在就用星了，从产品这个表里边 where 条件 ID 大于等于10的，并且 ID 小于等于20的，你看10和20，包括10和20都出来了。像这样的语句我们就可以用成 between and， 你看选择星 from 从 PLDUCTS 这里边 where 条件 ID， 然后咱们开始写这个 between BETWEN between 10 and 20，在10和20之间的。哦，这好像写错了， where 条件 ID between 10、and 写错了，你看也是10和20，跟刚才作用是一样的。所以这个语句和刚才的这个语句它俩作用是一样的，大于等于多少，包括两边的边界，别忘了是大于等于，在10和20之间，包括10和20，要知道这个范围。 between， 那 not between 的呢，那正好是取反，你看啊 ID 我是加个 not， not between， 这个又 not between 20，你看10和20之间都没有了，其他的除了10和20的，那当然也包括10和20除掉了，是 not between。然后我们这里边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 IN 列表，看一下这两个咱一会儿再看，咱先看这个 IN 列表，因为 like 咱们和这个表达式咱们一会儿一起说，是用单个去处理的，比如说 select 星 from 从 PRODOCT 产品表里边 where 条件 ID 单个检索在属于哪个里的，比如说5 10 15 20 25 50 15 20 25，你看把这几个拿出来就可以了。当然这块是where 条件，咱说了不光是 select 语句用，其他语句里边像这些条件也都可以用，比如说 update 更新更新表，假如说更新 PRODOCTS 更新表设置数量等于77，你看 where 条件 ID 5 10 15 20 25，我随便写几个列表，ID IN 在你看五条被更新了，再查询 from， 你看我再查询这几个 where 条件这几个，你看数量都变成77了，原来数量都是30的。删除也是一样的，比如说把这几条语句删除 ,DLETE, 删除多个，删除 from 从 PRODOCTS 这个表里边 ,where 条件 ,ID, 在，比如说将5 10 15删除，删除了三条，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就剩20和25了，我再查这个5 10 15就已经不存在的，已经删除了，所以这是一个列表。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 like 和 not like， 这些叫做模糊查询，还有这个最下边这个正则，这都属于模糊查询中的一种，也是在 select 语句中这个 where 从句中使用 like 对数据库进行模糊查询，将查询的结果锁定在一个范围内。那我们必须得在查询的条件中，这当然一般的咱们对字符串或整音都可以了啊。查询条件中有这么两个，下划线，下划线和百分号这两个通背符。两个通背符号使用。那么这个下划线表示任意一个字符，
它不管你什么字符，只要是下划线它都能匹配出来。百分号呢可以表示零个或多个字符，应该说任意字符，可以表示零个或多个任意字符。那怎么看这个？比如说 from， 我想从这里边从 PRODOCTS 里边查找 where 条件名字 like， 比如说一俩仨四五六，由六个字符串组成的，你查查是不是六个字符串。那假如说这六个字符串结尾这里几个是一样的，你看啊，中间你看这块啊 Java 杠杠组成的，没有这条件，杠杠杠，你看就能查出 Java 1 Java 2后边有三个字符的，它是代表任意一个字符的。而百分号呢可以代表任意多个字符的，比如说我这里边百分号后边以 S 结尾的，你看前面可以代表任意多个字符，那我还可以怎么的，前边是 S 的那没有了，那你看 S 百分号以 S 开头的没有，那我找一下以接开头的，这些都是以接开头的都可以找到。那我查询字符串中有 PRP 字样的怎么办呢？百分号它可以代表零个或多个 PRP， 只要名字中包含 PRP 的都能查出来，当然没有了。你看假如说名字中包含 Java 的，你看只要这个名字中包含 Java 的都出来了，你看一下，那名字中包含 To 的，你看这些名字中都包含 To 都能拿出来。所以 like 呢在这里是一种模糊查询，记住用 like 的时候有一个下划线表示任意一个单一的一个字符，而这个百分号是表示任意多个字符的。所以其实我在做这个查询的时候呢，其实也是按标题查询，就是我刚才那么写的，你输入一个 PHP， 假如说这块 PHP， 那么所有这个标题中包含 PHP 都查出来，那搜这个内容中包含 PHP 的，关键字中包含 PHP 的，都是用到了这种模糊查询来给我们查出来的。当然这里边模糊查询也有一个 not like， 就正好取反的，你看啊，包含 to 的，那我就可以怎么的，名字 not 不包含 to 的，你看这些里边都不包含这个 tw 这个字符串。当然了，如果使用一个完整的字符串作为精确的查找条件，那最好不用使用 like 进行模糊查询，应该直接使用等号。如果你就想查询比如说名字是 A 的，那你就最好不用 like， 直接用等号是最好的，对吧？如果想精确查询最好不用那个 like 那种就行了。那当然还有这种正则的方式，正则的方式呢，正则表达式咱们在 PRP 里边呢咱们已经学过了，这个正则呢咱们是按标准的 PUR 语言学的，所以呢其他语言里边比如说 JavaScript 里边啊，包括这个数据库里边啊，我们其实都可以用到。比如说还是刚才那个，比如说以什么开头那个，我就可以这么写了， select 星 from 从产品表里边 where 条件，比如说名字中我开始写正则 REGESP 匹配假如说这块字符串，它不用加两个反斜线啊，不用加那个定介符，你看以接开头的，你看以接开头都出来了，或者是以 S 刀了符结尾的，或者是名字中包含数字的，这里边它有自己的正则，这里边就不对了啊。正则的使用写法，但是正则用的时候几率很少。这是第五部分 where 语句，咱们怎么写条件，目的是定位到某一部分。
所以这也是查询语，就是经常用到的 where 条件，一定要写的非常准确才能找到相应的语句。那我们看一下多表查询，多表查询也称为连接查询。这个多表查询呢，是在咱们数据库中经常用到的一种形式。比如说百万级数据的时候，你就不能说还是用一个表了。当然小数据，假如说像这个商品，你用一个表是可以的。如果它有数据量很大的话，我们就需要像切豆腐块一样将它切掉。可以怎么切啊？可以把长表分成短表，也就是有20个字段的分成5个4个字段的，当然你得按照什么索引关系什么去分的。然后这样的话竖着分成几个表，如果数据量太多的话，我们比如说可以按类别分表，比如说某一类商品放在一个表里边，另外一类商品放在另外一个表里边，就不要都挤在一个表里了，这样就能大大提高我们的速度，这叫分表的一种技术。那分完表之后，在使用的时候你得连在一起啊。假如说像我这个分类信息和这两个，现在我就有两个表了，咱们插两个表 CRTS 分类的表，还有这个产品的表 CRTI PRODUCTS， 你看就这两张表。那我怎么把它连在一起去查询呢？因为咱们前面介绍的各种单表查询语句，那这些查询呢都是对一个表进行的，如果要对多张表的数据同时进行查询，那就可以通过连接运算符实现多个表查询了，也叫连接查询。那多个表连接呢，是关系型数据库模型的主要特点，也是区别于其他类型数据库管理系统的一个标志。在关系型数据库管理系统中呢，规范化的逻辑数据库设计，也就是包含使用正规的方法来将数据表分为多个相关的表，也就是拥有大量的载表，就是列较少的表，是规范化数据库的一些特征。而拥有少量的宽表，也就是列比较多的表，就称为宽表，是非规范化数据库的特征。当我们检索的时候，通过连接操作查询出存在多个表中的信息。那多表查询呢，是给用户带来很大的一些灵活性，可以在任意时候增加新的数据类型，为不同的实体创建新的表，然后通过连接查询多个表在一起查询，就可以将多个数据表一起拿过来。就比如说这里边，我现在是产品和分类，假如说我想知道 Java 属于 Java 属于哪分类里边，这里看到是一，但一什么东西啊，一正好存这个表里边的 ID 是一，那我想知道名字怎么办呢，对吧？这里边你看一下。所以多表查询呢有分为几种，比如说非等值和等值的多表查询。多表查询呢其实和普通的单表查询很相似，都是通过 select 语句，只不过在多表查询时需要把多张表的名字全部填在 form 子句中，然后用逗号分开就可以了。我现在就针对两个表查，你看啊 select， 我先不写字段列表 from， 从你看一下 CATS 表和 PRODUCTS 表里边，你看假如说还有其他的表 USERS 表，中间都用逗号隔开，但是我没有那个表，我现在就有这两张表。那如果我这块加星的话，那就容易出错了。你看一下这块先暂时不能用星来操作，我可以怎么办？假设我就找上 PID 和PRICE， 你看可以查出来 PID 和 PRICE， 因为在这两个表里边的字段结构咱们看到了 DSC， 看一下 CRTS 和 CTS，你看我们看出什么问题了，这两个表的 PID 和下边表没有重复的，那上
产品表里边价钱和商表也没有重复的，没有重复的字段你这么执行还可以。但是如果我写一个 name 字段，两个表里都有 name 字段，你看一下就出错了，列 name 它不知道这个 name 是分类表的还是产品表的。所以对于这样的表，两个字段有相同字段，咱就必须起个别名，不是说必须起个别名，就必须用什么，用指定表名，比如说类别表里的 name， 你看取的是类别名，类别表里的 name 就可以了。看一下这块，所以咱们按照这种方法就可以继续写下去。比如说我把这东西都查出来，比如说 select 查询，先写表名 CATS 表和 PRODUCTS 这个表。那你看一下，我现在查询 CATS 点 name 逗号，然后 PRODUCTS 点name 两个里边的名字，然后 PRODUCTS 里边的价钱，用点啊，里边的价钱和 CATS 里边 DESN 描述，你看一下就可以查出来了。但是这种方式还不好，那我们再给你写一种方式。但知道了两个表有相同字段怎么查，用表点字段名就可以了，但是太长了不好记，所以咱起别名啊。你看前面咱说了多表查询时起别名，你看 select from 从 CATS 里边我起个别名，用空格或者用 as 都行，取个别名叫 C 逗号 PRODUCTS， 起个别名可以用 as， 起个别名叫 P。 那好，我们看一下，现在我们就可以这样了， C.name C.DESN 逗号，然后P 点 name 逗号 P 点价钱逗号 P 点 DESN 数量描述 P 点 name NUM 数量，你看都可以查出来了。然后每个字段我还可以起别名，现在你看不起别名的时候字段什么还是名字，你看我们一起别名的时候，如果拿到程序里边，你会发现有两个名字，有两个描述。这样的话，我把它都转成我的真正的 PHP 程序的时候，我就不知道我用名字取的时候取的是哪个，我用描述取的时候也不知道取的是哪个，就会冲突。所以对于这样的数据，相同名称的，除了用库点表名、表点那个字段名之外，咱们还需要这块的起别名，比如说 CName。这块是 CDESN， 这块写上 PName， 这写上如果不重复的字段，比如价钱字段不重复就可以了，这块是 PDESN。 好，这回我们看一下，你看就没有重复的 CName， 那一看就类别的名称，类别的描述。 PName 呢，产品的名称，产品的价格，产品的描述，那这个数量也不重名，那就是什么，就是产品的数量。所以这四个，也就这是两个表，三个表同样是一样的，在 where 在 from 后边再加一个表名，然后直接去写就可以了。但是有一个问题，咱说了多表查询的时候呢，分为什么这个连接查询和非等连接查询。那你现在你在数据库查那数据库手册的时候，你会看到有一些，比如说像左连接右连接那种，那也是处理这种笛卡尔乘积问题。那什么是笛卡尔乘积？你看我现在是216条语句，两个表加起来你也没有216条语句啊，但是两个表先生成是216条语句。那么怎么出现这种笛卡尔乘积？也就是在两个表查询的时候， A 假如说第一个表叫 A 表，第二表叫 B 表，那么它将 A 表中的每一条记录和 B 表中的每一条记录依次匹配，又将 A 表中的第二条记录和 B 表中再匹配一次，所以是一个相乘的关系。这个相乘的结果就是笛卡尔乘积，显然得到结果是没有意义的，对吧？是没有意义的。那我们怎么办呢？
我们就需要按等值条查询，因为这个两个表是有关系的。什么关系？你看一下，什么关系？我在产品里边保存的 CID 就是这个类别里边的 ID， 所以我在做刚才条件的时候，你看我就可以加一个 where 条件。什么条件呢？也用别名 C 里边的 ID 正好等于谁里边的 P 里边的 CID 的时候，因为为什么叫关系性数据库啊？指的就是在一个表的外件关联另外一个表的主件。那么现在在产品表里边的 CID 就相当于外件关联上了什么类别 I 那个表里边的 ID。 现在你看一下24条记录，现在产品名你看啊，就能看到 Java 属于这几个，属于软件类的，这几个属于 C 加加类的，这属于 G 图 SE 类的，那下边还有几个属于 PHP 类的，就这样。当然我也可以写 where 条件， where 条件你看啊，然后 C 点 ID 等于3的，等一下，我已经有 where 条件了啊，并且 C 点 ID 3，你看就是意思 PHP 类别我要什么，你看等于2的呢，我想知道 Java 类里边有什么东西，你看啊，等于3的呢，等于4的呢，想知道 C 加加类等于5的呢，这套 SE 类等于6的，是也是这套啊，那是刚才那个咱类别名的事，等于7，这套 M 类等于8， PHP 类别有这么多，你看一下，也可以加其他条件，可以按什么类别等于什么的，比如说类别 ID 等于这个的都可以啊。where 条件，然后你只要是想查产品的条件还是查类别的条件，只要用上别名什么的就可以了。这叫做等表查询，等值查询。如果非等查询呢，就会出现笛卡尔乘积的这种查询。连接查询的操作呢，不仅可以用于多表之间，也可以是一个表与其自己进行相连，称为自身的什么连接查询。你看咱们这个 DESC， 看一下这个 CA TS 这个表，你看本身有 ID 还有个负 ID， 有大类里边存小类，小类里边再存子类，是这样的一个关系，是一种无限分类的一种设计的方式。所以我们就可以这样啊，你看查询的时候 from 从 CAR CATS 起个别名叫做A， 逗号 CATS， 再起个别名叫 B， 同一个表我起了两个别名，所以我在这里边就可以让什么 A 点 ID， 然后起个别名叫 AID， 然后逗号 A 点 name， 起个别名叫 ANAME， 逗号，然后 B 点 ID， 起个别名叫 BID， 然后 B 点 name，这块我起个别名叫 bname， 你看 D 开始乘积出来了，但是我们一定要加条件，你看 where 条件 A 表里边的，你看A 表里边的 ID 应该说等于，应该 PID 等于 B 表里边的 ID 的情况就可以看到，你看A 表里边 Java 类里边属于软件啊，写反了，你看软件类别里边有 Java， Java 里边有 G2SE G2E G2ME PHP 里边有 PHP， 这里边存表的时候有一些问题，当然这个分类你可以更明确一点，比如计算机里边有软件开发呀，对吧，软件开发里边有什么 PHP 开发呀，是这样的一个分类。所以无限分类，你找本类的上一级分类就可以，同一个表也可以把同一个表看成两个表，起两个别名，这样再回过来做等比查询就可以了。当然除了这个多表查询之外，还可以有什么，还可以有嵌套查询。嵌套查询，那怎么个嵌套查询方法？
因为在咱们前面介绍的 Slack 语句中呢，都是单句的查询，在关系型数据库中呢，还经常使用到嵌套查询。那这种查询呢，是一个 Slack 语句中的 where 子句中包含了另外一个查询语句，也称为子查询。子查询，看一下，它执行的时候先执行的子查询的条件，比如说 select 星查找，比如说我想查找类别中，看一下这个，类别中包含，比如说我想查出 PRP 和这倒是，看一下啊，类名中找一下，咱就以接开头的吧，这个类别中的所有产品查出来，那怎么查呢？你看，那首先我想查的是所有产品，所以 select 星 from 从产品表里边 products 产品表里边 where 条件从类别中去找，什么以接开头类别的所有产品，那你看 where 条件得怎么的 PID 在查询这块查询什么ID 从 CATS 里边 where 条件什么这个名字中 like 包含以接开头的，那我就直接是接百分号，看一下有错误。 select 查询 ID from 从类别表里边 where 条件名字 like 以接百分号开头的 SE， 这就叫 SELECT 啊 PID 啊，这写错了，咱们是这个类里边叫 CID， 你看一下所有的类别名称，通过这个先在 IN 里边查询出 I 类别里边的 ID， 那就能查出来什么以接开头的，那这里边返回的就是以接开头的所有的类别的 ID， 那么再看一下这个 CID 中在这个里边的，这就是子查询。执行的时候先执行子查询，子查询的结果作为另外一个副查询的一个条件，那子查询中还可以再有子查询，是这样的。当然我这是因为子查询会有可能多个值，那我就选用列表，如果子查询中会出现一个值，那我可以用在这块 where 条件，不光是用 IN， 可以用等号大于号小于号都是可以的，但是一般的子查询查询结果都是多个结果，所以呢咱们在使用的时候呢也会有多个结果，就是嵌套查询、子查询，这些使用的和多样本查询都是咱们使用几率比较高的，但是语法呢并不那么难。这是查询语句中我们看到的，上面这应该是第几个？第五个，这个就应该是第六个，这应该是第七个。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像这些分组啊，分组排序 limit 这些语句咱们怎么用，也是咱们经常使用的东西。比如说我经过增删改查之后再一添加 select 星 from 从这个产品表里边我查询的时候，你看这个顺序现在有可能是正确的，但是有的时候我们插入的时候这个顺序它不一定是按 ID 排序，因为你想我们没指定哪个顺序排序，这里边这么多列呢，它按什么排序啊？按先后顺序排序不一定，按 ID 排序或者按名字排序都不一定，所以咱们在写每一条产品语句的时候最好给一个排序的条件， select 星 from 从 products 里边ordr order by， 那有的认为得写 where 条件再写 order by 啊，它 order by 和 where 条件同是谁的从句啊？是查询语句的从句，
所以他们两个可以同时存在，也可以不同时存在。你看啊，我单独写 old by， 按 ID 排序，这个顺序肯定是正序排序，默认就是正序排序。按名字排序，你看这个 ID 顺序不对，但是呢名字是对的。比如说我想知道按价钱从高到低排序 PICE， 从低到高，你看价钱从低到高。那我想按价钱从高到低呢，倒序，那就是 DESC。 你看价钱就是从高到低。我想按 ID 从高到低呢， By ID DESC。 正序排序是 ASC， 倒序排序是 DESC， 但是正序排序是不用写的，也就是第八个排序 Order By。 那后边是字段，按哪个字段排序，然后后边可选的有 ASC 是正序的， DESC 是倒序的。倒序，那这个 ASC 是正序，不加的就是正序，然后加字段。经常的每条语句你记得查询语句，如果查出多条必排序，有一个这个特点。比如说按价钱排序啊，按 ID 排序啊，或者按时间排序啊。当然这个排序语句可以跟 where 子句是重复使用的。你看啊，按 ID 排序，然后 where 条件 ID 大于5的，你看一下 ID 大于5的倒序排序就成功了吗？这是排序字段在查语句必写的。9，有的时候咱们有上万条语句你不能全查出来，特别是分页的时候，咱们要限制查询的什么查询的数量。比如说像它首页里边，它这里边我就拿出10条语句，或者这里边我就是要5篇文章，这里边有几篇文章，或者友情链接我就拿出几个。那像这样的情况都得使用 limit 来限制查询语句个数。比如说查询，它也是单独的从句，不一定非得跟 where 语句和 old by 联合使用，当然是可以联合使用的，它可以单独使用。从这里边比如说查询 limit 查询5条语句，那假如说我跟 old by 查联合使用呢， old by 排序按 ID DESC 倒序limit order by ID， 先写这个啊 limit 查出5条语句，你看倒序的5条语句就可以查出来了。当然也可以加 where 条件，你看啊 where 条件 ID 小于10的就可以了。比如说现在咱们点一篇文章，你看啊，这文章里边都有什么，都有上一篇文章和下一篇文章。你看上一篇文章和下一篇文章属于同一个类里边的上一篇文章和下一篇文章。那你看这个文章 ID 是 4， 那我上一篇文章呢 ID 是 3， 所以知道当前这文章 ID， 怎么知道上一篇文章和下一篇文章呢？这就需要这几个配合了。有的人呢是用 PHP 都取出来然后指针去处理，那太麻烦，而且呢太耗时间。我们用一条 SQL 语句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那有的说了，那上一篇文章和下一篇文章不就加一和减一的问题吗？不就加一和减一的问题吗？那假如说 DELET 删除 from， 比如说从 PRODUCTS 表里边 where 条件 ID 等于ID 在10，比如说第10条就是11 12 13和9 8 7 6 5，我删除这么多语句。现在你查询一下，假如说这篇文章恰巧是第10条记录，
后已经没了。原来咱们删过了啊，那再删点。比如说我再把5678910删的还挺多。假如说我再把就拿第14条记录来说吧，那14条记录我想查询当前记录很好查询，选择 select 星 from 从 products 里边 id 等于14这条 where 条件啊 id 等于14的很查出来，但它上一篇记录不一定是13，你看没有，下一条记录不一定是15，所以你用加一减一的时候不行，那怎么办呢？你看 select 星 from 从产品里边 where 条件怎么查询，你看啊 where 条件 id 假如查下一条记录大于15的，大于本条记录是14的，那大于14你看现在是不是都查出来了，大于14取第一个不就是他下一篇文章吗，大于14 ordr old by 多个条件按空格该行了，按 id 怎么的 ase 正序排序，你看一下还是16，那么取第一个 limit 从0取取一个 limit 是从哪取取到哪取几个，从0起取一个，你看是16。那上一篇文章呢，那也很简单， id 小于14的，对吧，小于14的 ordr old by 倒序 desc 按 id 倒序，你看也取第一个 limit 从0开始取取一个4。所以这两个办法你看，这是上一篇文章，这是下一篇文章 ID 是14的，那假如说我想知道 ID 是20的上一篇文章呢，这下一篇21对吧，都可以取了，就用这样的语句组合就可以了。当然这个 limit old by 还有 where 条件都是 where 语句中经常用到的一种限制个数按什么排序，还有就是使用统计函数分组，比如说先看一些函数，有这么几个分组 group old by 分组按什么分组，分组的时候呢我们先看几个统计函数 count 查看一个组的总数，然后呢 sum 是总和，然后呢AVG 是平均值，然后还有除了总数然后平均值咱们还有什么，比如还有最大值还有最小值 MN 这几个函数，因为在思考语句里边可以使用函数，咱们下节课呢会重点去给大家介绍这个在思考语句中使用函数。那我们来看一下，你看啊 select我想知道 count， 我想知道星 from products 总数是一，我想知道这里边你看啊总数是多少个，然后价钱的总和是多少，就这些产品的价钱总和是多少，然后平均值是多少，只要加这字段价钱的平均值是多少，然后最大的最贵的是哪个，然后最便宜的是哪个最小值，你看用这些统计函数，我写错了 PRICE AVG 最大值最小值未知价钱列，重写一下吧 count 所有包含价钱的总数
没有问题啊。有这么多的吗？吸油油温器，20个。对对了，刚才语句好像写错了啊。然后，逗号，比如说，我想知道这里边统计整个表的统计是针对整个表所有列的啊，并不是说针对某几条记录的。但是你加外置条件就可以加上某几条记录了。你看啊，然后最小值，也就是总价钱。价格的总价钱，我先把这个原价放在这儿，PICE 逗号，看一下啊，我按这个分组，这个必须得分组的时候用，按什么分组呢？比如说按类别分组，CID 分组，你看一下。再把这 CID 列出来，按 CID 分组，你看零组里边有三个产品，总价格是多少？二组里是多少？五组里是多少？六组里是多少？七组里、八组里是多少？有几个产品？然后价钱分别是多少？然后总数是多少？然后还可以，这里边的最大值、最贵的是多少？看一下，然后这里边最便宜的是多少？还有这里边平均是多少？你看都能找出来。同一个组里边，那什么叫分组呢？就相当于，假如说你上学的时候按班级，一个班级是一个组，你就可以按班级分，这样就可以统计每个班级里边，学生的总数，然后呢？分数的最高分、平均分，还有什么？最高分、最低分、平均分、总分，都可以一次性查出一直查出来。按班级分组，每个班级的，或者按小组分组。所以 old by 后边只要加上一个字段，就可以按哪个字段分组。比如说加上用户表，加上性别这个字段，那就可以分成性。假如性别这个字段有男、指男和女，两种值，那就男的是一组，女的是一组，这么分的。所以 old by 后边是指定的是分组的条件。那分组呢，我们就可以用这些统计函数统计出每个组的最大值、最小值等等。当然了，如果分组的话，我想知道每个组的条件，比如这么多分组，我想知道，我想给个条件，怎么给呢？那分组给条件的时候，你就不能说直接再用 where 这么去给了。每个组的条件，你看可以这样给，用 having，你知道 having 从句，比如说平均值，将平均价钱 average price 大于50的，你看这里边找一下平均价钱大于50的，或者平均价钱大于500的产品，第五类和第八类的平均价钱是大于500的，可以按这种方式。所以 having 是分组后的那个再给的条件的从句，所以 having 得作为 group by 的从句出现。那这些呢，就是咱们 SQL 语句里边介绍的查询语句。那后边呢，由于时间关系，咱们没太详细的说。比如说分组，你可以多做一些实验，按什么去分组，然后使用统计函数，然后排序、嵌套查询、多表查询、子查询。然后呢，在 SQL 语句中使用这么多条件运算符，所以这里最复杂的就是 select 语句。那这节课咱主要讲的就是 select 语句，希望大家多做一些实验，把它弄熟。好，这节课呢我们就到这里。那下节课呢我们还是数据库的内容。好，谢谢大家。